终于可以静下心来，好好的给自己写一封信。我是海林，海风吹拂的风铃。过去的时光，我在饰演的角色里，也疯狂的打混，也曾情深不知所以。一个新的开始。这一次，我想谈一场阳光下的恋爱，无所顾忌的牵手。你带着我出走，一路狂奔，肆无忌惮，开怀大笑。余下日里的日常，好的爱情可以比喻人间疾苦，也就是那片风铃，风如何到远，我不可以。等风，就是等你。当真实的我遇见真的你，我想我会重新介绍自己。你好，我是梧桐。在这个夏天，很高兴遇见你。